昨天买的，太熟了。嗯。吃什么？啊。多吃点啊，再等一下。你们多吃点。你多吃点，知道是吗？你们快点吃，就我吃得惯。给我闺女留着吧，你多吃点得了。啥？嗯。还有瞧，看我小儿子干没了。啊？嗯。那有垃圾桶，为啥不扔垃圾桶里啊？垃圾桶。嗯。给你擦擦手来。呀，还吃啊？你不吃了？啊，不吃，你吃吧。来，开一点。真香呀！真香啊！真香啊！来，给你搬个凳子，坐在这儿好好吃。你不吃了，你就离开摄像头了呗？没有啊，我这打杂了吗？那眼瓢了，瓢了，抠下去啊！妈妈，下雨了。嗯，知道了。真下雨了。王一热的后面却黑。嗯。就你白。我小侄子。